大家好，我是橙子。湛江的冬天终于来了，早上出来买菜，凉飕飕的。小朋友说想吃虾滑酿豆腐，选几个睡着的虾给他们做，这个还挺新鲜的，30一斤。好久都没有喝猪杂汤了，叫老板把猪腰、猪舌头、猪心啥的一样切了一点。湛江这边人很喜欢吃这个，所以价格跟牛肉差不多，32一斤。家里还有一颗酸菜，再买一条黑鱼来煮酸菜鱼。现在百香果好实惠啊，这么大颗的才3块5一斤，买了一大袋，21块。黑鱼已经叫老板帮忙切好片了，放葱姜，多来一点盐，抓2分钟，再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把水分擦干，放盐、胡椒粉、鸡粉、米酒，这个是葱姜花椒泡的葱姜水，来一点，多抓一会儿，把鱼肉抓起胶之后，放一点红薯淀粉或是生粉，抓匀之后淋点花生油，腌上15分钟。锅里油热，放蒜头、干辣椒。这酸菜我已经把水分炒过了，然后再给它爆香一下，盛出来备用。鱼腌好之后，把骨头挑出来，煎到2面金黄，然后浇适量的开水进去，煮个5分钟。把刚炒过的酸菜倒进去，再煮2分钟之后，放盐和胡椒粉调味。有的酸菜比较咸，调味之前可以先尝一下，煮好先给它捞出来。把鱼肉放进去，水开之后再煮个30秒左右就可以啦。然后放上葱蒜、干辣椒和花椒，淋点热油，把香味激发出来一下，咱们的酸菜鱼就搞定啦。看一下这鱼又嫩又滑的，酸酸辣辣的，特别下饭。天气冷了，做个人参山药燕麦粥暖一暖。先把山药瘦肉处理好，加点水煮熟。人参就用刚才拿的快递，快过年了，给父母买了这个桂格人参燕麦粉，送礼健康又大气，都是真材实料的吉林人参，提升好状态，冲泡又简单。今天吃的是网上很火的桂格首款糯燕麦真糯即食糯燕麦片，开水冲泡一下就软软糯糯的，加入人参燕麦粉，搅拌均匀之后倒在煮好的山药里面。这美味滋补的人参燕麦粥真的超简单又好喝，我们全家人都非常喜欢。另一款高钙维生素 D 即是燕麦片，我个人也很推荐，早上热牛奶直接冲泡来一碗，都是吃得到的钙，富含钙和维生素 D， 还可以搭配人参燕麦粉，含钙又健康。虾我已经把肉剁碎了，加点盐和葱姜水，再来点生粉，鸡蛋来1颗，讲究一点的一般只放蛋清，多搅拌一下，给它搅拌上劲，然后油豆腐中间挖一个洞，把它酿进去就行。这虾滑、酿辣椒、酿苦瓜都好吃。锅里油热，放西红柿丁进去，加点盐炒化之后，放适量的水，然后加蚝油和胡椒粉调味，把汁淋在虾滑上面，煮上10分钟，撒上一把葱花就行啦。家里有小朋友的可以试一下这道菜，真的很受他们欢迎。猪杂切好，放姜丝、盐、胡椒粉还有花生油腌制一下。家里面还有一小把金针菇，丢进去跟猪杂一起煮啦。煮开之后撇一下浮沫，加一点盐，淋点花生油，放点葱段香菜，猪杂汤就搞定啦。我家的湛江这么多年，喝的最多的除了杂鱼汤就是这个猪杂汤了，真的挺好喝啊。刚刚家里来了个朋友，郑先生又去买了几个鲍鱼加个菜，全部搞定就可以准备开饭啦。